清晨，愿我的心先来到主面前，不是先忙碌，不是先忧虑，而是先仰望他。主啊，若今天有重担，求你扶持；若心里有软弱，求你坚固；若前路不明，求你亲自引导。因为真正的平安，不是环境没有风浪，而是我知道你一直与我同在。愿今天的我少一点焦急，多一点信靠；少一点靠自己，多一点倚靠主。清晨的甘露，愿滋润我一天的心。